那另外讲，我们会有昼夜，是因为地球绕太阳自转，然后因为地球自转轴倾斜，它又绕太阳公转，所以产生四季。所以我们今天就来看详细的咱把这个轴画出来。荷兰情况昼夜，地球离家，太阳光附加折过来，地球在自转，它绕到看到太阳这边，当然就白天嘛。绕到背面看不到太阳，咱中间画一个这分隔线，这边黑暗的，黑暗的，看不到太阳。登来这边就看到太阳。那搞家太阳在头顶，就是正中午。搞对比一下，就是半夜12点。这可以了解嘛？好，不过有一个问题，那自转轴是倾斜。也就是地球是这样绕，这是公转面，一阶是23度半，这样会造成什么结果？这会造成一个什么结果？来，我加微传，这是赤道，这是赤道，那我生气啊，不要紧。北回归线你加，来，台湾拄啊是北回归线，这个时阵阳光直射北回归线，是我们的什么？夏天对不？是我们的夏天。结果为什么我们夏天会有昼长夜短？来，我这个图看得出来啊。你看地球是这样绕，晚上对不对？晚上这对不对？到这边的时候，搞下那个快的太阳出来呀。不过现在这里6点了吗？还没有，到这里才6点，所以这一段就是夏天太阳提早起床的时间。你谁边啊？同样对称，到6点太阳还没下山，再绕过去一点点，太阳才会下山。所以你像现在冬天正好反过来，咱冬天买当为太阳里这样。来，冬天，咱今麦的时间有没有？太阳少的这一段，当然太阳多那一段，这里太阳少的那一段，所以这也导致为什么咱的夏天是昼长夜短，冬天是昼短夜长。不过你看你今仔若甲带伫赤道遐的人讲啥物昼长夜短，昼短夜长，你看伊会知影。来，咱看赤道这样，教会这点了。在赤道那有没有什么昼长夜短、昼短夜长的问题？没有。赤道那地方一年365天，每一天太阳准的6点就升起，下午6点就落下，无例外。所以你把带赤道的人讲，我们夏天的时候白天会比较长，他无法想象。不要说这个想象啊，连冬天都无法想象了。赤道鸭就春天、夏天、春天、夏天、春天、夏天一直轮而已啊，很热，没有那么热，又很热，又没有那么热，好，这样轮。另外还有一个所在，有人去过北海道佚佗，有去过亚洲。恁冬天去啊，夏天去？冬天看雪嘛。北海道9个月的冬天，然后呢，6月春天，7月夏天，8月秋天，然后9月又冬天了啊，9
9个月都是冰雪封住。啊你啊暑假鱼，像我就是暑假鱼，暑假鱼啊是它少数那个融雪的日子，啊暑假鱼啊嘛袂太去走，暑假那边北海道的天气就是蛮凉爽的啦，你若无说，你有看迄薰衣草田啊？你北海道吼有一个特点啊，你若跟团啊，你若自助旅行，你爱食啥食啊？你若跟团吼有一个特点，你若跟团去北海道啊，跟团去日本其他所在吼，有一个上无共个，去北海道吼，迄食到有够好诶，那个餐哦，从早餐、午餐、晚餐，通通是buffet哦，拢吃到饱哦。啊，无我甲你讲，你食迄个物件哦，食2、3天，吃了2、3天之后，你再进去那个，我告诉你，你有时候都不想夹肉了，你已经食到会惊吼。我们到那边，我们夏天到那边去的时候，我要讲的是，导游第1天晚上交代我们，你们睡觉的时候，记得把窗帘拉好。讲什么？伊讲顶一团吼，佫是迄个拢老那个阿公阿嬷，天光啊，太阳出来了，啊你啊大饭店看到太阳出来，迄阿公阿嬷安怎？要食早顿啊，吃早餐了带着到餐厅去，那会还没开门，没太阳遐尼管啊。结果手表一看，半夜3、4点而已。半夜3、4点太阳升起来了，8、9点太阳还没落下。为什么？来看这个图就知。北海道纬度更高嘛？你看伊太阳是不是又更早起了？它黑夜的时间是不是又更短？不对吧？所以昼长夜短这种现象，纬度越高越离谱。你今仔看到伫遮，地球在怎么转？伊安怎说刚好在了，等于暗的那边，怎么着都看得到太阳嘛？所以这北极圈以北，咱叫永昼；相对的，南极圈以南，这地叫永夜。一到变拐安怎说都看不到太阳都看不到太阳。所以这个地轴倾斜导致昼长夜短的问题。好，来，我再问大家一个问题这个问题我前2班投票表决。那我们来看看我们来看民主我要再做个实验，说民主会不会得到真理来，我问你一个问题：夏天的时候太阳离我们近还是冬天？你看你说一样啊？我要先排除这个一样。为什么不会一样？你记不记得咱讲的 EAU 这个天文单位迄阵 ，EAU 怎么定义的？太阳到地球的距离，但是是地球绕太阳公转的平均半径。想要讲平均半径，你也无讲半径就好啊。因为地球绕太阳不是一个圆，是一个椭圆，是一个椭圆。所以椭圆有啥？距离不一，所以才要平均。任何都一样月球绕地球，地球绕太阳，任何星球怎么绕？木星绕太阳，土星绕太阳，通通是椭圆，没有人是圆。这是牛顿力学再加上那些离心向心力那个运算出来的结果，就是椭圆。恁现在数学袂学到椭圆的恁高中会学到椭圆。椭圆有2个焦点，太阳在其中一个焦点上，
所以呢，距离不一样，距离不会一样。哎呀，咱投票，你的直觉是，我们写2个啦。你觉得夏天太阳离我们比较近，还是冬天太阳离我们比较近？每个人都要乱猜哈，每个人都要乱猜哈，直觉啦，你不知道你就乱直觉选一个，然后我们来看民主到底可不可以选出真理来。好啦，哈，想好啦，来，每人都要压哦，哈，你觉得夏天太阳离我们比较近的举手，你去勇敢举手，那么少啊，夏天太阳离我们比较近的。1、2、3、4，它4个而已哦，剩下都是冬天离我们比较近的，比较多呢。为什么你会觉得冬天离我们比较近啊？为什么你会觉得冬天离我们比较近？上次有同学跟我回答，我觉得很有道理，他就说，如果夏天离我们比较近，你就不会这样问我们啊。对，是不是这样？我就不会这样煞有其事的问。如果所以大家都养成一种那个提防陷阱的习惯。我那样老师那种明明直觉上就应该觉得夏天就比较热嘛，冬天那个夏天离我们比较近，这直觉上理所当然的。如果这样，那还要问这个干什么？确实这样啊，的确是这样。然后我告诉你们，真的就是冬天离我们比较近，然后比较近，它比较热。你要想一件事哦，我们的夏天是南半球的冬天哦。你如果用太阳的远近来决定冷热的话，那南半球、北半球不是闹分裂了？有这个概念吧？咱今麦要过圣诞节啊，对了嘛？搁要过冬至啊，叫冬节啦哈。冬至，你知道现在澳洲南半球，澳洲纽西兰是夏天，是热的要死的夏天哦。我们圣诞节圣诞老人的装扮是什么？穿着厚厚的大棉袄，对不对？你觉得澳洲的圣诞老人会画成这样子吗？澳洲现在热的要命，他看到画这样子的圣诞老人，他有用这圣诞老人是安怎啊？感冒啊，你重感冒啊，各位挑椅啊，你在这么热的天气把自己包成这样，你给他 hip 呢？我是不知道澳洲圣诞老人，搞不好穿短裤打赤膊都有可能。我去查一下，看澳洲的圣诞老人是怎么装扮，那就会不会像北半球一样啊，穿着厚棉袄啦？夏天跟冬天的差别，夏天跟冬天的差别是阳光直射跟斜射的差别。这时候直射，那时候斜射，斜射的能量会只有直射的可以到达2/3左右。所以这个热，那个冷。但是问题是哦，眼镜会不会影响冷热？眼镜应该也会哦，只是它的影响没有直射斜射那么大而已哦。我今天如果实际运行的图画给你看哈，你可以看每次讲那个椭圆轨道，因为那个椭圆轨道其实是非常接近圆的，就像依在地科课本，依在地科课本是几条地球？地球是正圆吗？不是地球它是一个像橘子一样南北极的地轴比较短，那个赤道比较长。想当然呢，因为地球刚开始形成的时候，它其实是一个融化的球，
以为安尼细哈，就把那个地轴的部分压缩了一些，然后那个赤道又变胖了一些。按摩你看到那个相片，你还是觉得说，它好像是圆的，因为它的误差很小，你等于用尺去量得很精确，不然你看不出它是椭圆。这个轨道也是一样，我画起来你还是觉得它圆的，因为它差很小。第一个差很小啊，差很小还是有差，所以我听啊，实际上北半球在夏天的时候，实际上我要夸张的啊，我把这个椭圆画的夸张一点啊，也就是说，南半球的夏天正好是地球离太阳最近的时候。北半球的夏天正好是地球离太阳最远的时候，它就是形成这样一个椭圆。较冷的所在，这课本有画比较漂亮的图，这个是直射北回归线，这是直射赤道，这是直射南回归线，这又直射赤道。所以这时阵南北半球是夏至。然后过来这一边，24个节气叫哈，秋天叫哈，秋天的一半叫哈，秋分。搞这冬至、冬至，个细季叫春分。所以这24个节气里面，这4个节气就代表4个季节，春夏秋冬，中间那一点。这2个阳光分别直射赤道上，直射赤道上。我讲过，距离其实也有影响啊。所以你有没有？其实实际上南半球比较倒霉呢，南半球离太阳直射的时候，它距离还比较近，所以当然差不多，没有差太多了哈。不过还是有影响，所以这形同有一点火上加油的感觉。你讲冬天已经寒，已经斜射了，距离太阳还比较远，就是好像有雪上加霜的感觉。所以南极比北极还要冷嘛。但南极比北极冷，除了这个之外，还有很多理由啦。还有很多原因啦。但地球上最冷的地方是南极，不是北极哦。北极、南极都一样冷哦，你冷的所在会寒死哦。但是如果也就是你今天把北极熊抓到南极，它也会冷死哦。可是你把企鹅抓到北极会怎样？它可能就热死了。企鹅就觉得北极很热。所以这4个节气运行过来就是这样子。光有阳光直射哈，那哪在地球？我们地球看不到这样，我们能看到阳光直射斜射的方式，我们就是拿一个竹竿，别中到11点，正午12点的时候到操场去立一根竹竿，看它的干影长短。你若夏天的时阵，干影就会变短；冬天干影就会变长。这是因为阳光照射角度在夏天的时候就斜射，但是会不会没有干影？有太阳哦，有太阳又没有干影，代表什么意思？它在你正上方。什么时候？来，咱讲过哦，夏至一刚，阳光直射北回归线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你在夏至那一天，在北回归线那一点立一根干影，正午12点的时候，这时候你是看不到干影，因为阳光在头顶正上方。不过，如果你在高雄，北回线你加一嘛，你在高雄立一根干影的话，你会不会看到干影？
夏至那天会啊，因为它不是直射高雄啊，而且它有点偏北了。所以当中什么叫回归线？什么叫回归线？想要让叫北回归线，想要叫南回归线。来，咱就看哦。我们如果以阳光直射的地点来画，从春天开始，春分开始，阳光直射赤道，那一天开始，它就直射的地方开始往北移，慢慢跑，慢慢跑，跑到夏至那一天，它到北回归线之后，它还会不会往北跑？它会不会往北跑？不会，它回头了，这就是回归线的意思。这个回归线的意思，它就开始往南回归了，跑跑跑，又到秋分的时候，它又直射赤道，一个直射赤道啊，过了秋分之后开始往南，这条是南回归线。到我们冬至的时候，阳光直射南回归线，冬至过了又开始往北回到赤道，然后一年过去了。来，我问大家一个问题：一年中有多少个日子阳光直射，也就是中午立干影看不到干影的？一年当中会有几天？你一定要问一个问题，讲那我人在哪里？我人的位置是在哪里？因为这会影响答案。你人如果在北回归线以北跟南回归线以南，我告诉你不用回答，不用算了，0天，不会有365天，不会有任何一天阳光直射你这个地方啊！人家到这里都回归了，不会再往北了，到这边又回归，不会再往南了。还有什么哪一天没有？那如果我正好在北回归线上，或是正好在南回归线上呢？安尼有几天？安尼有几天？刚讲了，就1天。北回归线就是夏至那天，南回归线就是冬至那一天。除此之外，在这2段的中间呢，几天？高雄呢？高雄是在这2段中间。很简单，你把它高雄既然在南，你就这样切出来，你是不是切出2天？也就大概在夏至的前后2天，隔多少天我不知道啊，因为如果今天是台南、高雄、屏东，我们都不知道会差啦，会不一样啊，因为它就是从这边会经过慢慢往北，但是我们知道这2个区段扣掉这2条线是1天，只要在这个区段中间的，就是有2天，2天，阳光直射，大家知影吼？来，我搁问一个问题吼，咱冬至是看阴历啊阳历？冬至是看阴历啊阳历？中秋节是看阴历啊阳历？因为中秋节应该看阴历吧？你不会国历的15会满月吧？就是阴历的15会满月吧？要分辨看阳历还阴历很简单哈，跟月亮有关的就是阴历，看阴历；跟太阳有关的就是阳历。大家知影哦？中秋节跟谁有关？跟月亮有关嘛？那24个节气冬至跟谁有关？你有看到我伪月亮嘛？你有看到我伪太阳嘛？
所以当然嘛跟太阳有关。冬至是看阳历，但是问题是，它不一定是在固定一天。冬至有时候在12月22号，有时候在12月23号，有时候在21号，它在这2-3天跑来跑去。讲嘛，不讲啊，因为阳光，那个闰年上面有修正，我会细修正所以导致冬至一个是阳光直射南回归线，那个冬至。好，你来课本11819页，这个图你看，伊画了较好啦伊画了较好，不过跟我黑板这差不多啦。来，咱若为地球顶看我们从地球上，我们人在地球上看我们的天幕，来就会看到199页，来看课本199页，这就是我们看在北回归线上看天空太阳的轨迹看天空太阳的轨迹，就会形成这个图。来，这个图就是天幕的图被占满了。好，来，我家先把它复掉。来，人你家。别春分、秋分的时阵，你会看到北回归线我人在北回归线上你会看到太阳在正东方升起，然后爬起来到天空的时候，因为春天、秋天它会有个倾斜，它不会直射，它会倾斜，倾斜多少？你拿天顶你家，它这个角度就是23.5度。你对照那个图就是安尼，然后过了12点，它落下正西方这个课本的图为它是春分跟秋分的时候。来，那下至因为伫东，这是北边东偏北的地方升起，然后正午在正上方。头顶落下在西偏北，冬天的时候，冬至它会在东偏南升起，正午跑到这边，然后落下然后落下。这个角度大概几度呢？这是23.5，这就23.5乘以2，已经大概47度。47度大约等于45度，所以我们现在这个时间你把中午12点去立一根竹竿，你会看到太阳在正午12点的时候倾斜的角度大概45度，也就是45度代表什么意思？你这个竹竿的竿影跟竹竿差不多长，45度照射下来，三角函数就是安尼三角形就是安尼。你的竹竿，那阳光跟夹角45度下来，那是45度的三角形，等腰三角形，你这个差不多平等。好，这是天空。来，讲一个问题，这是北回归线，如果高雄呢？你想看卖？如果赤道，如果南回归线，这图会怎么样？来，你想看卖？你想看卖？咱来讲，动脑想一下，如果往南移，我们不讲往北移啦，我们从北回归线往南移，这3个圈圈，太阳轨迹图会怎么改变？
你认为呢？二，如果往高雄哈，往南移啦哈，这3个圈圈会慢慢的变直，会变直。如果到赤道的时候，它变成垂直。但赤道3个季节阳光都是这样，正东，然后绕一圈过来，春分、秋分会在头顶，夏至、冬至才会偏。如果变成往南了，到南回归线，它就开始往这边倒，等于跟北半球方向相反，造成这个结果。这个以单位地球去看的结果去看天气的结果。来，咱今啊7之2就讲到这边。